晚清士兵老照片，本组老照片记录了晚清士兵的真实形象，和我们平时影视剧里面看到的士兵形象完全不一样。图中两个士兵扛着一把大枪，正在连续射击。四晚清士兵老照片，广西的清兵打扮，那帽子是有点大。晚清士兵老照片，图为当时的骑兵。晚清士兵老照片，图为守卫成都的川兵。晚清士兵老照片，图为出行的军队。老百姓表示很好奇。晚清士兵老照片，图中是两个正在联系射击的清兵，那么大的枪不知道威力怎么样。晚清士兵老照片，两个广州士兵看起来不像士兵，更像打杂的。晚清士兵老照片，晚清大官出行，两侧都是士兵。晚清士兵老照片，晚清的一名将领看起来气势十足。晚清士兵老照片，东北的晚清骑兵。四晚清士兵老照片，晚清士兵看起来更像农民。四晚清士兵老照片，图为上海的清军。四晚清士兵老照片，图为福建的晚清士兵，大刀很显眼。四晚清士兵老照片，图为新疆的晚清士兵，武器都是奇形怪状的。看完这组老照片，发现晚清的士兵真是不堪入目，难怪战斗力那么差。